不管是搞维修的，还是搞电子 DIY 的朋友，总是想要一个趁手的工具啊。这几天我在网上看到有些人在用一个比较特殊的小工具啊，然后看了之后我觉得挺有意思的。然后我看人家用的那个展示吧，那个功能挺齐全，然后体积又小巧，真的是特别万能，所以我也挺好奇的。然后我们就搞了一个啊，今天来给大家试一下，看看这个好不好用，怎么样啊？这一款的一个小东西啊，它看看啊，看外表就看得出来啊，是不是有点像一个小小的示波器一样，有个显示屏啊，还有几个插脚。这是一个菲尼瑞斯这个公司生产的一个小东西啊。这个公司生产的东西，我在网上其实早就注意过。我看见他们之前做的好像都是那种没有边框、没有外壳的那种半成品的一样的，有点类似那种就是爱好者开发出来的那种产品一样。然后这是我看到的，应该是第一款有外壳的。他们做过很多，比如说这个 USB 电压表、功率表啊，那些小东西，还等等等等吧，还有很多。这个我们先来开箱一下吧，不说了啊，多说无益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打开一下啊，它这个显示的是这个2合1示波器啊，这里面是个啥？这里面就是各种测试线啊，这是一个夹子，然后这是一个钩子，可以勾在电路板上引脚上面啊，然后还有3个杜邦插头，这是一个充电器 Type C 的。最后终于到我们的核心器件了啊，这个也太小巧了一点了，就是巴掌这么大，然后前面有3个接口，看一下这个是个 DSO 接口、PWM 接口、输入接口0到16伏啊。总共有2个比较大的功能，我们开机短按开机啊。上面这个是3极管或者说那个半导体测试功能，我们按 OK 进入之后，它就有123对应下面123，还有个 KAA 是专门测这个稳压管的。我们把这个123就是3极管的3只脚啊插进去，然后把这个开关拔下去，把这个夹紧，然后测试电池电压4.06伏，全部都标好了。现在一脚我接的是 E， 2脚接的是极级 B， 然后3脚接的是极电极 C， 放大倍率是259倍，还有这个 B1 节的电压是629伏，这个漏电流是2.38毫安，特别清楚啊。这一看就是一个 NPN 的管子，是不是上面也写了啊？然后我们试一下2极管，我们就把引脚弯下来，1脚和3脚，这3脚接的是正极，1脚接的是负极，节电容是5皮阀，655毫伏的压降啊。我们测3极管的时候，除了可以刚才那样插进去测，还可以用这个扩展的这个钩针，我们钩在这个上面，然后再按一下测试，这样的话就不用把它从上面取下来。这个还可以测到这个3极管，它有一个保护2极管，的这个正向压降是589毫伏啊。这个导通的这个电阻大概是1欧，节电容是1800皮阀，大概是这个样子啊。这个电容也是可以测量的啊，21.14微阀，然后这个是损耗率，这个数字越大说明电容的性能就越差啊，标的是22微阀啊，这个数值也是比较准确的。我们现在来测一下这一个3只引脚的 LED 的好坏啊。双向中间角是共阴，一边的压降是 1.8 伏，一边压降是 1.9 伏，这2个发光2极管上面显示双2极管，它其实一个双色发光2极管。而且你看到没有，它测试的时候这个2极管各种颜色都亮了一下，它都导通了一下啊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电阻啊，这色环我们都不看色环，直接插上去啊，46欧，看到没有？从色环上来读，它应该是47欧，46.4欧，就0.6欧的误差啊，说明这个还是比较精准的。手头上有一个稳压2极管，如果不知道它的这个稳压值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负极接到这个 K， 正极接到 A，
然后我们按一下这个菜单键，按 Test 键进入这个稳压二极管测试功能，这直接已经测出数值了，稳压值是 10.8 伏。这个功能里面还有通段测试、电压测试、PWM 输出，还有 DS18B20 温度传感器测试、DHT11 湿度传感器测试啊，各种测试功能在这里面也有。还有这个设置里面还可以设计这个系统语言菜单，中文、英文，自动关机啊，还有系统音量和背光亮度都可以在这里面调试。按到下面，这就是一个示波器啊，这个示波器，示波器接上这个示波的这个头子，这个是地线，这是勾到信号要测的信号引脚，然后这里有一个10倍和1倍的一个开关。我们测试键啊，这是一个开始，也是一个停止的一个按键，然后在这个 OK 停止之后按 OK 键，再可以在各种菜单之间转换。到这个垂直电压档的时候，再按一下测试键，就可以在这个1倍和10倍之间转换。10倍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也打到10倍，这时候探头可以测量的最高电压是400伏，就是可以直接探头直接测量这个220伏的交流电就可以。试一下家用交流电的波形。OK， 它如这个波形显示不正确，你按一下这个自动，它会自动给你匹配一个在屏幕上显示的比较好的一个波形。频率啊49赫兹，然后这个是一个有效值电压240伏。说实话，我看这个240伏，我感觉有点太高了。我来用望远表测一下，我们这电压怎么这么高？238伏。这个示波器的，它的最高可以测200K 赫兹的啊。在普通的这些电路检修中，基本上是够用的啊。当然，这个东西的一个价格呢，它也不是很高，也就230-240块钱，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我感觉。另外，这个测试仪这里有个 IR， 这里有一个点啊，可以测试这个遥控器。多功能测试仪的待测页面，我们把这个遥控器对着这里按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它会显示你的这个遥控器红外线发射的这个代码，这也可以做一个遥控器的检测啊。不同的按键，它底下的这个码是变的啊。这个小东西功能还挺多的。经过我们的这个一番试用啊试测，我感觉这个菲尼瑞斯啊，这个 DSO-T42的这个小的东西还是挺不错的，挺好用的啊。它还有一个台式的功能，把后面还有一个支撑架撑起来，一台微型的多功能测试仪和一个微型的这个示波器。这个我觉得最特别的一点就是它把这个很多那个测试都图形化了，比如说电阻啊，还有三极管啊，这些东西都图形化了。所以说，对于特别是刚刚入门的喜欢电子的朋友们，我觉得更能具体化的展示一个元器件它的内部结构和的一些参数，可能会对初学的人来说，更能加深这些元器件呢一些原理和这个印象。当然，如果用来维修也是挺不错的，毕竟这个东西特别的小啊，只有这么大一点点，往口袋里一揣就行了啊。然后就变成了一个随身的示波器和一个万用表，多功能万用表啊，应该是什么东西都可以测，非常不错啊。那喜欢的朋友们可以自己去看一下。这个本期视频到这儿结束，喜欢点点关注和转发点赞，拜拜。